他的问题写的比较长一点了。现在大陆有相当一部分人，有些是领导干部，在外面外遇，甚至于一个男人同时与几个女人有不正常的男女关系，甚至把病带给妻子，回到家里看妻子什么都不对。 稍不如意就要骂，甚至于动手打，有的还要动刀。妻子是一直忍让，为了不让再读书的孩子受影响，妻子常常什么都不说，男人在外面就更加严重。这通过朋友向他介绍佛法，他也会讲得很明白。 该怎样做，还是怎样做？你看佛法讲的头头是道啊，该怎么做还是怎么做？你们想呢？原因在哪里？总懂得了吧？根本有了嘛！学弟子规才真正改样子，才真正会改变。他后面说：“请问师父，妻子应该怎样对待？”学弟子规就好了。 弟子规学会之后啊，你就会改了，你的先生就会受感动了。那么这种情形，你所说的很普遍，不但在中国，全世界到处都是这样。所以真正照弟子规，弟子规能救世界，能救世界呢，一点都不假了。所以你就劝劝他。 依照《弟子规》去学习，《弟子规》要百分之百的落实，你自自然然能感动一家。《弟子规》的教学，如跟佛的教学，它的目的要达到人人都是上善。西方极乐世界，诸上善人聚会一处，这个教育的目标啊。 人人上善，家家和乐，每一个人家都和睦啊，都快乐啊，家家和睦啊，社会安定，世界太平了，这个是教育的效果。我们不在这上认真下功夫，那怎么能成就？所以希望我们同学学了之后。 这个地方每一天播4个小时，认真的学习，比学经还重要。因为学经，你没有前面深厚的善根，经听了很好听，可是还是像你所说的，平常怎么说还是怎么说，怎么做还是怎么做，不起作用嘛。《弟子规》能起作用。 从这个地方下手，所以一切佛经，都落实在十善业，十善业落实在《弟子规》。大家明白这个道理，你就知道现在社会的病在哪里，我自己的病在哪里，我家庭的病在哪里，怎么样去对治，你通通都明白了。